我是你们的音乐老师康老师。你的声线、你的声音、你的位置，这个练声技巧里面的一个统一在里面。好，我们说的统一，统一的意思说高音、中音或者低音一定要统一在一个位置。那么我们今天最主要讲的一个低和高音之间啊，该怎么样这个发声技巧，那怎么样这个发声练习才能获得这个声音声线的统一呢？那么今天呢，我将要跟你分享啊一个八度的练习。什么叫八度呢？比如说一个低的哆到下一个高的哆，彼此之间有八度的距离，所以这叫做八度练习啊。我们练习的时候基本上就是啊，比如说啊，哆哆哆哆哆哆，那么我们就用一个八，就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的八，用这个八八。这个八度的练习，八八八，下面的位置怎么样？你的高音位置呢？还是怎么样？而且回来的时候呢，也是在一个位置。所以我们细想一下，上节课我们说，打开喉咙，好，凉风吹进的时候呢，这个不加劲，所以你唱这个时候呢，也是不加劲。你看，打开喉咙，放松身体，八八。不要把啊这去顶它，不要是下面的气息呢，把把把。好，那千万要记住，千万不要啊唱成怕，就怕人那个怕，这是把把把，你变成啪啪，这一啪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其实你是用劲了，这个嗓子它就会顶到你了。不要那个，就练一个八八。你看，仔细体会，这个八和那个怕还是不一样。怕的时候呢，它有个送气声音，就是你的嗓子一下就用到这里了。但如果是八八，你的腔里呢就会非常打得很开。那我们再试一次啊，八八。还有一些啊，可能会有些同学们会问，那这个我的气息丹田这个地方，我很难找到这个感觉，就是那个张力。那么我要分享啊，分享两个给你，怎么样用到这个气息？你练这个叭叭叭，你看你站的时候呢，就是你一个半蹲式，你就可以练这个声，很容易找到这一块。你看，叭叭叭叭。蹲的时候下去的时候，那个丹田气息就会抓稳了，所以这个非常有用，特别是你唱一些高音，所以当你一半蹲的时候，因为你的丹田这个气息马上就可以给到你的力量，所以这个方式这个练声其实非常帮助到你。那么还有一个方式呢，刚才说是半蹲，还有一个就是抱腿，就是你蹲下去抱住自己，抱住自己的腿，抱住自己的时候呢，就是你的丹田这个地方它会有个张力，就马上能抓住，也是一样，这两个方式都可以帮助到你一个高八度低八度之间的一个练习，让你的声线呢非常容易统一。好，今天呢就是我们所学习的内容，如果你还没点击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欢迎您点击订阅我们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的精彩内容了。我们期待下一期的再见。好，拜拜。